现在觉得我有安全感了，小心啊。 我是想闭上眼睛走一会儿。突然想起来，咱们俩好像是头一次这样同心做一件事。刚成婚的头一年，我们感情还算不错吧？后来遇到事儿，就经常吵架。唯一一次被你感动，还是在老的，记得吗？ 当年太子册妃之一，聂氏遗子辅佐妃位，川儿收了千里，我也因此入了。你之所以感动，是因为你以为我会放弃你跟太子，投奔柔妃。当时川儿问我你会不会帮我，说实话我真的不确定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关系没那么好。 刘宇轩，我想让你拿着督察司和我的令牌，沿着当年军饷到黄平镇的路线一路过去，誊抄所有县衙，当时军饷过境的粮草记录。现在觉得我有安全感了？少臭美了，你。 或多或少能让我安心吧。我今日提示了秦朗，他们不可能不知道。而且秦朗给出了名单，恐怕是凶多吉少。我已经让巡船把人接出来，明日朝堂之上，我也会自请进责。这不是唯一的方法，但这是最好的方法。 20日之后，秦家就要被问斩。那个时候，你能带着证据回来。这一路上可能不会太平，你一定要小心。我若出京，还想查阎罗粮库的账。 那可不只是不太平的事，那是送命的祸。没事，为殿下所屈，万死而不辞。 那微臣这就出发。 刘轩，我等你回来，办好了，有赏。 好好的，都是小事儿。